小子啊，不是我不要你了，不要躲起来嘛，跟我好好告个别，好吧？今天是我们小紫最后一天出境了，因为他明天呢就要走了。最后给你玩一下我心爱的吉他，小紫。他明天就9点坐飞机去长春了，我们好好跟小紫道个别吧。最后跟你的兄弟姐妹在一起，最后一天。小紫是我从小就是手把手带大的，因为矮脚猫它要补奶啊，各种很麻烦，所以特别照顾它。它又是里面一个体格最小的一只，其实挺舍不得的。手把手带这么大，明天就走了。我们小紫这个小巨星要去更好的家庭了，希望他在更好的家庭里，喵生能够比这儿还要幸福，就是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过完一生，然后吃的也好，喝的也好，然后主人也对他挺好。上次听你的稻香没听成，是不是这次要弹给我听啊，小紫？是不是知道自己要走了？今天这么乖，小紫啊，小紫啊，不是我不要你了，不要躲起来嘛，跟我好好告个别，好吧？小紫被接走了，我还是有很多些许的失望。不知道怎么了，很难受，心里就是。告诉你能不能吃点肉，那么大盘肉给你，明天就走了，吃点肉行不行？老三、老二，不要想念老大小紫哦。小紫去更好的家庭了。静静的看他们玩耍一下吧。毕竟明天就看不到我们家小紫了。在那边一定要好好的哟。